神奇的魔法工厂里，一个个毛绒玩具从流水线上复活。这时，一只小兔子突然咳嗽了一下，胸前的缝合处竟然开线了，它吓坏了，连忙用耳朵盖住露出来的棉花，却还是没能躲过质检仪的眼睛。咻的一下，它被废弃了。经过这一番颠簸，胸前的裂缝变得越来越大。难道自己的一生还没开始就要结束了吗？不，他绝不能放弃。可是谁能救救自己呢？他来到修鞋铺，鞋匠老爷爷帮他做了一个马甲，可他一咳嗽，马甲就崩开了。宠物店医生又帮他粘了一个创可贴，但是也经不起咳嗽的震动。最后，他自信满满的从钟表店里走出来。看来不治好咳嗽就只有死路一条了。这时他不小心被一根毛线绳绊了个大跟头，拿起来一看，这粉嫩嫩的颜色和自己的手掌一模一样啊！他灵机一动，如果能找到毛线绳的主人，说不定就有救了。他一路躲过飞驰的汽车，跨过热气腾腾的下水道，追了很远很远，终于在街角看到了一个亲切的身影。小兔子委委屈屈地张开双手，它想要抱抱。这时镜头慢慢拉远，影片响起了一句旁白：当我咳嗽个不停时，我看了20个医生，最后才找到答案。原来这个温暖治愈的童话是关于肺部疾病 NTM 的公益广告。因为 NTM 通常只表现为咳嗽，所以很难分辨。这也是为什么小兔子去了这么多家店才找对地方。这部短片不仅仅是对 NTM 的科普，更呼吁大家接纳和帮助那些不完美的人。